而前来甄选面试的原住民部落青年则是满怀学习的心和热血，希望能够争取到攻读的经验，在一个半月的时间内熟悉公务部门的行政流程，未来要考取公家机关单位的时候是很好的工作经验，也提早做好准备的工作，为自己做好人生的规划。刚才大家在报道组进行报道的时候，一定都有拿到一个贴纸，那贴在胸前的这个就是你们等一下面试的顺序。那所以大家现在会解释按照你们的贴纸的顺序来做依序就坐。那等一下会有我们的工作人员负责引导你们下来进行面试的工作，不管是在前面或者是场面，都会有我们的工作人员来负责引导，这个部分就不用担心。再等一下，我们的面试会分成五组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场地哦，总共有一二三四五，五组是按照你们的顺序随机做面试的，所以我们为了公平公正公开，所以今天就是你们会碰到什么样的面试，我们不知道，但是大家就是平常心好好的表现就可以。在县府原住民行政处辅导行政科科长徐彩瑜的解说之下，原住民样青年攻读面试正式展开。这次有252位原住民高中职以上的学生前来争取。部落青年表示，由于疫情的关系，有许多私人企业裁员，面临失业潮，可以说是当下面临的困境。而选择考取公部门，而未来选择考取公部门才是最佳稳定的工作。希望这次面试当中能够争取到一个半月的工作经验，是未来考取公家机关的最佳优势。暑假有时间，然后想说就用这个时间去，也算打工嘛，去多看看职场的生活这样。那有什么是梦想未来或者是出社会之后想要做的工作？以后可能会担任公务员。公务员想做公务人员。因为相对比较稳定。他说就是这不是只是在打工，然后还可以接触到部落的那个文化还有语言，因为可以跟部落的长辈比较亲近，然后就是因为有想要从事原住民相关的工作，然后可以享受透过工作的机会，然后可以先接触一下这样。学生有一分钟时间来自我介绍，说明攻读的理念和想法，而12位评审委员也提出许多相关原住民事务的问题，让面试的学生们来进行讲解，委员们也必须问好问满。从522位当中挑选出84位的精英，部落青年学生表示，这是可以说是人生最好的攻读经验。大家也做好面试的准备工作，务必达到自己的理想。记者蒋伟华社报道。